早晨好，我们又醒了。这外边现在下着雨呢，不过倒是下的不大，滴滴答答的。啊，我们要怎么办？要现在收拾的走吗？我先出去，水管这些电线先收掉吧。哎呦，这垃圾也被冲毁了。垃圾，它这儿垃圾箱不知道在哪儿，找不到。我们先去把电线，车身上的电线拔下来。这昨天晚上一直在下雨，而且雷声很响。对，这样就没有接电的风险了。幸亏把这个放在车上车体里边了，不然的话这个防水都不知道该怎么做。收电线，我们先拖到这边来吧，我看。奥斯卡早晨也没法溜了吧？这今天不能待到这儿，待到这儿的话，我们今天一天只能待在车里了，啥也干不了了。所以，我们还得继续走。等会儿在这边要处理一下黑水箱啊什么的。水和电是昨天晚上充满了。继续往前走吧，下雨天啥也干不了，就是开车比较舒服，其他呢干其他事儿不太靠谱的。我们去，不要走草丛了，走阴路。问题是奥斯卡这个溜不了，或者我等会儿把雨衣给他找出来穿上，看他想不想尿尿。水稍微打开一点，水不慢。停在草坪上的这就是，如果不下雨的话，感觉还挺好的。一下雨，感觉满地的泥泞，并且多少有点不平。昨天觉得这个床啊，多少还是有点斜，但是晚上开始已经下雨了，我也就没拿垫板。好，电线放起来。这还有点湿呢，这有点尴尬。不过应该问题不大。虽然这个仓是有密封的，我们有机会晒晒它吧。好，这个电拆掉，水现在还在用，我们再顺便再一点一点再往里补水。又回到车上避避雨吧，外边雨实在太大了，就收了个电线。先给奥斯卡把饭喂，让凯子吃饭了。哦，没水了，家伙没水了，赶快给弄点水。因为我们这个路上泡茶不方便，所以我们把这个茶泡在焖壶里了，这样它一杯一杯倒出来比较省事，而且可以把它放在这儿，刚好。路上想喝的话，直接从那里边倒出来就行了，因为这个里边泡的茶量啊太少了，这泡久了它会有点苦，都很奇怪。我们现在要去处理一下黑水箱，待着啊，凯子。门窗先打开吧，透透气。去倒下黑水箱，反正这儿有机会可以倒。雨小点了，不是那么大了，但是还在下。搞定。哎呀，这个雨看起来今天不像是停的样子，我要怎么遛奥斯卡？这地上都湿的。活狗不能让尿憋死啊，是不是，嘎子？我们穿雨衣，别动。对。放这个身上大部分的地方是不会湿的。好了，头护起来啊！我看你的项链呢，项圈呢？好，尿尿去。下雨这也没办法呀。好，就在这一片，尿吧。
念念，把这个厕所解决了。等等，要把衣服脱了。等等。好，我现在去把水管一收，水管一收就完事儿了。把我们这个头得拧下来，记得把它的头给它拧上去。转回来，这可倒好，直接水洗了这东西。下雨天淋湿这管子不好弄啊。好，好，我们先去把垃圾丢掉。我看到那儿有个垃圾桶，这还没收呢，还有一根水管子，可以。启动，今天不用擦玻璃，因为在下雨。导航手机拿出来。下着雨，我们这就要离开这个营地了。这个营地挺不错的，我已经标记了。等这个特殊情况结束之后，我们再有机会再来。这边很漂亮，本来是今天要出去玩一下，但是这大雨也出不去啊。这老板开门开的真是有，那边还有。但是等人多了，估摸着里边只能房车停了。你看这外边的停车场就是给游客停的，人少的时候可以开进去大概。走喽，出发，烟雨蒙蒙的。你就看这钓鱼的瘾有多大吧。这种天气，我天，在电线下边钓鱼，这个确实有点危险了。但是至少证明这个旁边的河里边肯定是有鱼的。好地方，水乡。今天要是雨停就爽了，我们可以出到外边来逛逛。但是这边的预报是未来2天都要下雨。这还有在河中间钓鱼的。啊，下雨天应该是这边是比较好钓的，这比昨天过来钓鱼的人多了。路面质量不是很好的样子。哎，这儿写的什么？云南从这里走向大海。云南从这里走向大海。对，没有错。我们也从这里走向大海。离开云南。